是 Ken， 我是一个贸易商，我现在开爱快，一辈子开爱快，说不上来，好像有一种魔力啊！你握到方向盘，你就知道啊，就是这个感觉，好像你跟你的恋人一见钟情，没办法再移情别人的那种感觉。对车有兴趣，这一定要谈到我哥哥。我们兄弟那时候感情都蛮好的，去哪里啊，什么兴趣啊，大部分我都发我哥哥。他一直有他的见解，他都看一些奇怪的车。后来有一个前辈是开 Alfa Romeo 75 2.0 TS， 十几年的车，坐进去完全是像新车，整理好一个巅峰的状况。带我们去跑了一圈，完全就迷上了。尤其他那时候改 Super Sprint 的尾管，整个声音，哇，这个就是我们要的车。我哥哥就先买了一台，甚至后来去考了漆引擎重整，最好最顺的状况下被一个疲劳驾驶酒驾的货车从后面把它撞掉。我哥后来又找到了一台红色的 2.0， 看他一直这样，我自己也受不了啊，后来就找到一台白色的 2.0 的 TS， 第一台爱快。总觉得这台白色的跟我哥那台比起来，我总是觉得还差一点点。因缘际会，那时候阿启就说：“哎，有一台 2.5 改手排的，如果是 2.5， 台湾就只有自排的。但是如果你用 2.0 的变速箱去改的话，强度都不够。那这一台刚好是用90的手排变速箱，所以它非常完整。2.5 虽然它的取向不像 2.0， 2.0 是大概在4000转的时候，4500转的时候是开始爆。那 Minano 这种 2.5 是大概2500转的时候就扭力就峰值就出来，所以加速很有力道。可是 2.5 的这种 V6 的都大概6500转就断掉，就少了一点点那么高速。可是它 V6 独特的声音真的太棒了。这一台一直到我后来自己做生意缺现金，只好把它卖给另外一个车友。卖掉之后就剩下我哥哥的 2.0 那一台。那我哥哥那时候也换了工作，台北你也知道没有车位，那就停在我店里嘛，那我就一直帮他照顾。但是这个故事就发生在一个清晨，那时候就几个车友约说要去十份那边晨跑，在一个弯道就 spin 出去啊，就把驾驶座那边的叶子板都撞凹了。他当然是很心痛啦，也觉得说我没有经过他的这个同意，就太草率，这样开大车去做这样的事情，但蛮度让我的。有好一阵子，因为这件事情卡在心上，甚至阿启把这一台车又修复好了，他有问我说要不要买回去，我有想，但是我已经没钱了。从那个时候开始。到我去年刚买了自己的爱快159的时候，我跟我哥啦，应该快有10年的时间没有再摸过爱快。开始大家走实际的，那我也就开着公司车啊，或者是有时候我老爸那台 Clio。总是我亏欠我哥一点什么，也许我哥现在对车没有再有那么多的狂热。但是我一直就对车这个兴趣还维持得很高，心里面就一直想说，如果有机会能找我哥一起在享受这种开车的这种乐趣啊。大概在4年前，那时候我一个人在太平洋的岛国很久，网路找，后来就知道这个75的终极版有所谓的 IMSA 这种型号。想一想，还是75最能代表我跟我哥这连结的意义啊。后来就找到这个厂家，他是专门改爱快75的 IMSA 的版本。爱快罗密欧的原厂为了IMSA， 它曾经打造了5台，它是用 1.8 Turbo 下去强化，车重只有960公斤。我知道国外丹麦有在改这个，我就尝试性的问这个技师，你能不能帮我打造一台 IMSA， 而且我想要可以让我一般平常享受跟赛道享受两全其美的 IMSA。结果他居然回我信，换我骑虎难下。那时候想说，75在台湾这么便宜，要不要我这边搞一台
丢过去给他改，搞不好重新烤好漆，防锈都做好，都还很便宜。他说不要，他说因为如果改 IMSA 版本的，一定要至少是 1.8 Turbo 或者是 3.0， 要配有 LSD 的75才行。你 1.8、1.6、2.0 这些的75都不行，所以他帮忙找，最后在德国找到。其实，在德国买到这台的时候，它已经本来就没有冷气了。国外有的75是只配备暖气，不配备冷气的。因为我只跟他说，台湾真的很热，平均有时候夏天，尤其高雄35度、40度，那他说就选择机械增压。所以这一台也是第一台 3.0 机械增压的 IMSA。因为一般的主流大家都是 1.8 Turbo 的，或者是 3.0 加 Turbo。亚洲日本应该有一两台IMSA 的版本的，但是他们是 1.8 下去改宽体而已，他并没有真的做到说像这台车是完全的去定制，包括避震，包括它的前面的 A 背这种鱼眼式，它顶多是用个垫片把它垫出来，包括引擎动力，我这个已经把75旧的行车电脑什么全部都拿掉，直接改外挂式的电脑。这个技师也是很浪漫，丹麦人很注重生活品质啊，他想到改就改，因为他自己有一台 V6 还有 2.0 Turbo 的 IMSA， 每年都会有赛季，他就开始准备然后去比赛，他那时候就会把我的这个 project 耽搁下来。所以本来他是说你的这个 project 大概要一年，就一年过了又一年，就常常看到他带他家人去哪边度假啊，他中间当然有一点点调整啦，本来想说要一点日常生活用，保有后座，可是我想说都改了好像半吊子，车子那么凶，里面没有一个防滚笼，再轻一点开起来怎么样，所以又改改改，到最后终于过了3年又7个多月，他终于说你的车子差不多了，差不多了，可以了，他也测试好了。本来是我们设定这台车可以到450匹啦，因为再上去的话，它那个传动轴六角橡皮还受不了。因为我变速箱虽然有做基础的强化，但是没办法对应那么大的动力。后来就调降到350匹，然后 Stage One 一般日常生活用的250匹。它事实上这个技师一样啦，它也是很浪漫。这一台车既然是量身定做，所以包括它的启动程序，包括它的一些要注意的东西，这个技师他有另外做一本手册，目前大概只完成了不到1/3，但是很详细的怎么设定怎么样它都有记录在上面。我一直在想象啦，因为实在是太久了，3年又7个多月，每天晚上因为有时差，技师在给我图片的时候我都不敢开声音，怕吵到我老婆东窗事发，我都偷偷看照片，看久了1年过去2年过去3年过去都有点快麻痹了，但是看到车的时候真的是很感动，尤其是第一次发动它的时候。当然第一个觉得很酷啊，因为我这个人也没开过真的所谓的这个工厂的厂车这样子，那个声浪哇，那个震撼没办法去形容。而且来了之后我还有做一些小小的整理，去把它真的做成原厂那时候传统 IMSA 的涂装，还帮它美容了一下，等这个外观全部又整理好再看到的时候又有不同的感动。应该说两个意义，第一个当然是一个共同的回忆，第二个当然是以我目前我觉得它除了情感之外我开过最有感觉的车了，对它的印象真的是太深刻，它真的是人在开车的那种感觉，不是车去驾驭你，你最原始的东西你就是在开它，这个是其他车没办法去取代的。开它的时候你很兴奋，你开始手心流汗，你开始很兴奋，全神贯注，你开完之后你会虚脱，这通常是第一个感觉。再来是你一直开会觉得你没办法去测到它的极限，好像每次过弯我都可以再快，开得快的话心脏够大谁都开得快，但是你要开得稳开得好，甚至要慢的时候还稳不容易，那你过弯的时候油门什么，这个是可以训练一个开车基本概念一个很好的一种教练车。75的作动行程比较长，因为它排档之后一般它的一档二档这要入的话都要有点技巧，比较模糊。意大利人在坐车
他的那种驾驶姿势一开始又很奇怪，那完全是驾驶取向，所以他的座位是有点偏向中心的。你发现他的油门踏板是很靠近中控台，然后刹车踏板又很近，甚至不用做跟子，你要翻脚板就可以做到跟子。它的配重其实会比我后来的 Milano 更好，因为 V6 是比较重的，所以它是真的前后是50-50。它车身是一个工字结构，加上后面是一个拖曳臂嘛，然后再加上带点安全感嘛，再来它的整个设计，它的线条真的完全是不妥协的，你找不到任何一台车有这样它的这种刚硬的感觉。15有，但是如果真的是一个硬派的，真的是75，没话讲。得到这台车，当然最想跟我老哥分享，有点尴尬的是不知道怎么启齿。毕竟第一个时间过这么久，第二个虽然我们现在的关系有比较 OK， 但毕竟不同的家庭了，然后我真的不知道，有时候考虑到说这个跟我哥讲是不是太矫情还是怎么样。我在脑中有 rehearsal 了好几遍。75的钥匙很可爱，它看起来就像一般的机车钥匙差不多啦，小小把的，把它弄个小盒子包装好，然后就给他说老哥子你打开来看看。我现在他一看就知道这个一定他知道是75的钥匙啦，就是说这一台车我们一起在享受这个乐趣。我很单纯啦，我就这么想，车能再找能再开，家人比较重要。我是 Ken， 我现在开爱快，一辈子。